再来看一下斯诺克的消息啊，世界斯诺克球员巡回赛张家港站昨天是结束了四分之一决赛，中国选手丁俊晖是在2-0领先这样大好局面下，被对手宾汉姆扳盘以3-4击败，小丁最后是无缘再奖。丁俊晖和宾汉姆他们两人都历经了一天双赛，在近两年当中他们两人有过5回交手，小丁以3胜2负稍稍占据了优势。在昨晚的比赛里面，小丁在开局以后表现出非常良好的机会捕捉能力，很快获得了2-0的领先。之后的比赛里面，宾汉姆抓住了小丁一系列失误，连续展开了得分，扳回了一局。而随后宾汉姆表现更加出色一些，以单杆104分将比分改写为2-2。之后他们两人各胜一局，将比赛拖进了决胜局。第七局宾汉姆击打关键黑球失误，但是小丁击打红球不进，彻底丧失了获胜机会。最后丁俊晖以3-4遗憾地输给了宾汉姆，止步于8强。赛后小丁表示，这几场比赛之后感觉还不错。这两场打下来，我觉得自己正在进入一个比赛状态吧，虽然不是说那么好，但是也是让一点一点来的，不是说一下子就能够做得很好。